林心如和皇阿玛张铁林拍过吻戏，首度吐露心境是强忍心中不适。在最新一期《幸福三重奏》中，紫薇林心如和皇阿玛张铁林再次相聚，两人不可避免地谈到了《还珠》的往事。听到张铁林这么说，林心如沉默了几秒，只能干巴巴地回应：“对呀。”提起陈志朋，张铁林忍不住多说了几句。他表示陈志朋近些年在时尚方面很前卫，让他没想到，不过下台了还是和以前一样乖。林心如则尴尬回应，拍完戏后就没再见过陈志朋。林心如询问张铁林是否还记得这部电影，张铁林回答自己没看过这部电影。随后林心如就跟大家说明，当时自己只是去客串几天，亲了张铁林一下，张铁林瞬间露出惊恐的表情。林心如表示这部戏是在拍完《还珠格格》之后，心里把张铁林当作皇阿玛，直言怎么可能亲得下去。张铁林称是为了收视率，大家都不容易，当时就拼了。综艺播出后，不少网友就找到林心如与张铁林亲吻的片段，视频中林心如为张铁林处理伤口，不经意间就亲了张铁林一下。